呢？跳楼。啊？干嘛跳楼啊？我赌球输了几百万。这有什么？我都输了好几千万了。你输了几千万啊？是啊，你输了几千万，为什么不跳楼啊？几千万只是小钱呢。小伙子，跳楼啊？买票了吗？跳楼还要买票？嘿，不知道了吧？就咱这风水，那是国际足联唯一指定天台，这两天特别火爆。都快没票了，预告从速啊！多少？5000块钱。5000块钱？你看我现在还有5000块钱的吗？那你还上来跳？跳楼参观团的朋友，请跟我往这边走啊！在所有天台里头，风水这边独好。跳楼呢，总得跟家里人有个交代。因此，我们这儿提供临死刹那写真。来，您看这照片。怎么样？不错吧？我跟你们说啊，你们这是世风日下，见小寒，越往后啊，水油清冽，我还是去跳河吧。那天台真心不错呀！啊，不是嘛，巴西队肯定夺冠。哎哎哎，那孙子干嘛呢？你看他，哎哎，哥们儿，哎哎，这干嘛呢？这是？哟，这排队，哎，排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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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，哎哎。拿过去，哎，哥们儿，我这跳河呢。啊、哦，你这要跳河呀？俺这撤队。我去，他什么？哎，我了个去！难道这就是天堂吗？等一下，刚才到底发生了什么？我了个去！我他妈死的也太不值了吧？为什么连个叫好的都没有？想当初我还是高富帅。刘老板，刘老板，过来坐。李公子，李公子，又来我们海味佳肴了啊！那您今天吃点什么？看球，看球，这高级娱乐活动啊！把那带壳的都给我上来。那我就把海味佳肴最好带壳都给您上了，好吧？哎，上菜，上菜。今儿爷高兴，微剧发活动，请吃饭，赶紧点报名来吃吧！哎，大家都撒开来吃啊！欢迎收看今天由怀秀帮特约冠名的足球盛宴节目，关注巴西世界杯，关注怀秀帮的微博。你要问这个世界杯和我们是什么关系呢？我来大声地告诉你，没有关系。世界杯开赛以来，你最看好哪支球队呢？今天的比赛中女神啊，你要是有人一半就行了。滚，这哪队踢哪队啊？荷兰对西班牙。这是那个中超联赛吧？电视都说了，这世界杯。那中国队呢？跟你一样坐着看电视呢。为什么没有中国队？国际足联不让。不可能，那穿红衣服的他就是中国队。那是西班牙。那这西班牙肯定特厉害吧，都跟中国队穿一样的衣服。打电话下注。世界杯以及欧洲杯的双料冠军，世界排名第一的球队，我果然是没有看错。虽然你完全不懂球，但句句说在我心坎里。正所谓，你是我的小呀小苹果，怎么爱你都不嫌多。红红的小脸温暖我的心窝，点亮我生命的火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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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火。西班牙荷兰1-5。快点，都拿出来。哎，你手上戴的什么东西？哎，去去去，滚滚滚！第二天凌晨3点。哇！姑奶奶，今天我求你了，不要给我下注了，行吗？这就是传说中的神龟吗？昨天一定是打开的方式不对，今天我已经加入了特殊的技巧。去吧，杰尼龟。啊！
果然龟龟相投啊，今天就乌拉圭大圣哥斯什么离家了。乌拉圭，嗯，哎，刘老板坐。哎，李公子，昨儿首饰什么的都捐了哈，嗯，那今儿咱轻装上阵，随便吧。行，那我看着办啊。来来来来来来，上上上上上上上，来吃吧。哥斯达黎加乌拉圭3-1。嗯，快点快点，来来来。对，就这个。哎呀，你拿过来吧你。哦，嗯，第二天凌晨3点。你还赌你还赌，我跟你说，这样我不跟你过了。我今天一定赢。乌龟这样的生物果然是靠不住啊。这次我找来了外号战神的神奇昆虫，一定可以旗开得胜。我告诉你，你要是再说，我就不跟你过了。去吧，皮卡丘。果然是爆冷的世界杯，法国这种传统强队真的没戏啊。洪都拉斯，前两次的账什么时候结呀？这次赢了一起结。哦，那吃饱点吧，上菜。法国洪都拉斯3-0。哼。第二天凌晨3点。我已经没什么可输的了，不过我还是有最后一点信用，借了高利贷，希望这次一定回本。呵呵，我已经得到了一本绝世真传，有了它，我一定是战无不胜，无往不利。一个连日本队都赢不了的德国队，怎么可能胜葡萄牙呢？全压葡萄牙，全压葡萄牙。哟，李公子来了啊。上菜吧。德国葡萄牙4-0。李玲，快醒醒！李玲，快起来！谁？李玲，李玲，谁在叫？这是哪？什么地方？在刚刚结束的亚洲杯热身赛，也就是世界杯A组的比赛中，世界排名103名的中国国家队，在11人打10人的情况下，被世界排名56的马里国家队3-1所遇胜局。女神，这是我人生中最最幸福的一刻。无论世界杯怎么爆冷，中国队还是一如既往的发挥正常，支持中国队才是我最后的倔强。早就该这么做，也不至于沦落至此啊！燃烧吧，小宇宙，女神，我来了！哎呀，干嘛要死人？你这么睡觉要着凉的。没事儿，我的女神啊！哎，不对。什么？那我没有赌球，没有跳河，太好了！哇塞，杰伦哥哥太帅了，爱你哟，今天没吃药，感觉自己萌萌的，你不许喜欢别人哟，哎，我把你公司都压巴西了，怎么就1-7输德国了？什么？
哎，先给你呗。好呀，收拾不错啊。哦，而且听说待会儿还有巴西队整队要上了，是吗？要不咱整点下？嘿，咱们怎么能干那么露骨的事儿呢？你看，咱们可以通过摇号和拍卖这两种形式，都可以让价格自然水涨船高。高，实在是高。哎，你说我这个大龄剩女是吧？还不得对自己好一点？我又没汤唯那么命好，嫁给一个韩国导演。汤唯也瞎了啊？你不知道啊？就前几天新闻播的呀。我他妈也不活了，你还没预约呢。亲爱的球迷朋友们，怀秀帮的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恒春院的主持人王然啊，非常高兴，也非常难得的是，从2010年世界杯、2022年欧洲杯到今年的世界杯，都和你们全球球迷朋友一起来分享足球大家的精彩。那我很喜欢一段话，就是说，足球真正的魅力并不仅仅是输赢，更重要的是有足球的地方就有兄弟。当年老的时候，踢不动了，在绿茵场边可能回想起来的不是某一场比赛的比分，而是那些曾经陪你一起笑过、哭过、陪你一起踢球和看球的人。所以呢，在这个世界杯的夏天，我觉得最时尚的事情就是陪爱的人一起看球。那男球迷呢，要好好谢谢身边陪你看球的女球迷，那女球迷呢，也应该给男球迷多一些宽容和理解。可能我们看球的方式和男生不一样，或者我们不是那么懂球，但是我们懂球人的心。另外，我特别喜欢博坎普的一段话，他说，当我们支持一支球队的时候，我们不仅仅是支持这个球星或者是他曾经取得的成绩，更重要的是在这个过程当中我们找到了自己，找到了心之所属。我想这就是我们一直以来倔强的坚持的支持中国队的原因吧。那相信只要有我们中国球迷的支持，中国队一定可以踢出好成绩，有一天冲出亚洲，走向世界。让我们一起为中国足球加油！